好，川普眼紅哦，因為呢，他在這個時候也嗆這個伊朗，他控制住荷姆茲海峽，而且過路費哦還收，不顧盟友的死活。另外，川普是不是有可能現在來自於專家的說法，犯下了所謂的戰爭罪，成為 ICC 最後被通緝的名單，成為通緝的美國總統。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來做關心。我們先來看到，其實呢，4月的第一個週末，2026年，以色列總理納坦雅胡本來呢是復活節，而納坦雅胡在此刻高調的向川普致意呢。表示非常的認可川普所做的事情。那川普也重申对於伊朗的最後通牒，喊出了宗教復興，邪惡必敗哦。不過呢，在這個時候有一個小插曲，天主教的教宗良十四世上任首個復活節是終於看不下去了，幾乎是公開跟川普喊話說，別為統治慾望來做開戰，放下武器。好，剛剛講的，除了教宗都看不下去之外，其實受到影響的還包括了整個在荷姆茲海峽，現在影響的是全球啊。我們要來看到的幾個重點，包括了 LNG 的這個運輸受阻了，卡達郵輪也被迫只好掉頭，亞洲的能源供應也開始出現不穩的現象。再來就是 OPEC 增產卻是運不出去。國際貨幣基金在這個時候警告全球的通膨會持續的升溫。國際的原能署也特別講說了，這一次當前全球性的能源危機比前3次石油危機加起來都還要更嚴重。接下來4月份，全球能源市場可能要面臨的就是黑色4月了。不過在這個時候，針對於荷姆茲海峽的這個通行費，這個川普最新說話了，他說啊，應該要由美國來收。我們看到這麼多的國家出現了各種的戰損，或者是經濟上面啊通膨各種損失，但是美國繼續的希望能夠趁火打劫哦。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大使怎麼看了荷姆茲海峽現在被封鎖，包括全球能源受阻，亞洲、歐洲都被拖下水，但是川普這個時候還嗆說這個費用應該要美國來收，要賺一筆，怎麼看？那盟友接下來還會願意追隨川普嗎？大使怎麼看？盟友現在都在背刺川普啊，對不對？沒有人要追隨川普，他們都很希望川普這一次事情啊就徹底垮台。哎，包括英國，包括德國，包括法國這些歐盟國家，他們事實上在前一輪啊被川普欺負得很慘，尤其在貿易談判上面。後來川普在俄烏戰爭上面啊，又這個虎頭蛇尾，把爛攤子丟給歐盟，對，讓歐洲去處理這個俄烏的問題。那所以其實對歐洲國家來講的話，川普盡早下台可以止損，所以呢，他們不會那麼傻的，就是說哈，這個還把美國當盟友，這個時候哪一個國家還把川普當盟友啊？那就腦袋有問題，哎，還認為美國是什麼哈？這個叫什麼？哦，這個跟美國關係叫什麼？這個好像非常的堅強啊，不會破壞。沒有的，國際關係你要看現況。美國已經變成你的最大傷害你利益最大的一個國家的時候，你一定要採取對策啊。所以這些國家都已經擺在面前講了，像德國啊什麼都出來講了。你以為教宗出來講話，後面不代表這個主要這些歐洲國家嗎？對，這個都有關係的。那川普事實上的話，只怪你們對他認識不清楚啊。他已經講了，我選舉的時候我就是 America First 啊，對，美國第一啊。什麼盟邦？沒有盟邦，沒有這個概念。你如果自認為是他的盟邦，自認為把你的安全跟他經濟利益跟他鎖定的話，你就是被他勒索敲詐，然後最後被他什麼吸乾的一個對象。那現在不就是這個狀況嗎？川普昨天又開始罵這些國家啊，又罵歐盟，又罵日本、韓國，全部罵，對，全部罵。因為它是利益第一嘛。那其實西方國家、美國這些國家，你看，尤其這個國家，它從2次大戰以後，它打的所有戰爭，你以為它代表正義嗎？這個國際政治沒有正義，國際政治在這些人的眼睛裡只有利益。這場戰爭就是為了利益。川普已經講了，荷姆茲海峽的收費就應該由美國來收。我打伊朗最重要是想把伊朗的石油拿過來。所以就講了，美國已經講得很清楚啊。問題，沒有認真聽川普講話，川普就是這樣子的人。所以呢，人家歐洲老早就覺醒了，還靠川普，被搶光了，吃光，然後呢，骨頭都不剩。哎，所以
這個歐洲國家不會上當。好，我們看到這個美國要伊朗的石油，不過伊朗呢，它也是持續的針對荷姆茲海峽這邊呢做了更高的一個管控，而且是有精細的一個管控。它現在最新的說法是說，它不會做全面的封鎖，會選擇性的開放哦。針對亞洲4國巴基斯坦、印度、菲律賓、中國開綠燈，特定的郵輪、人道船只可以安全的通行，並且也跟阿曼講好了，接下來會一起來分享有關於在荷姆茲海峽的通行費用，會不會讓美國在中東的鐵板盟友慢慢瓦解？上这個怎麼看？外界可能不知道，現在其實，在中東的部分有一個生意非常非常的興盛。我過去做投資，也有在國外剛回來，也有朋友來找我，什麼呢？就是現在所有中東這些被攻擊、破壞他們能源設施的國家，阿曼、沙特，現在全部都在全球採購這些要重建的設備的訂單。所以呢，包括朋友就說我要趕快去做生意，說現在那邊很多錢。但是呢，我要講這個東西主要是中國人方面，其實很多人現在都到那個地方開始在做規劃設計了。所以大家不要覺得戰火好像大家全部都停頓，日子還是要過的。只是為什麼？而且現在為什麼買？因為不早點買，可能未來如果可能半年後要真正重建的時候，價格已經翻了幾倍以上了。所以大家都先在批好。但我要講的重點是，這些其實是中國方面的中國的廠商在協助做重建規劃，但是買的很多的設備還是要美國政府同意。也就是說，大家都覺得可能這次對於美國的政治的信心，波灣的國家啊會有很大的影響，會的。那麼美元跟石油能源當中的這個掛鈎也會受到影響，會的，但是不會崩潰。沒有那麼容易，因為我現在我自己親身接觸，說單單只是採購這些設備，說被炸的、被伊朗攻擊的這些管線啊，這些設備，所有要買的都還要美國方面要同意，所以這個東西其實是很微妙的。主要原因是你現在崩潰了，要有個替代的東西。現在其實無論人民幣或中國的勢力還沒有辦法全面的替代，它可能有些影響，或大家開始會運用一些人民幣啊或周邊的東西，但真的沒有辦法。大家想象中這場戰爭就讓美國全面崩潰哈，大家不要那麼天真。而且當然現在從伊朗的角度，荷姆茲對他來說就是印鈔機啦。就我所知，在投資圈都已經講，現在只要任何已經可以通過的那些船，都已經錢都付給了伊朗。你不要覺得什麼有前金後謝，說啊，我先讓你過，之後給你錢。也就是說，大家現在在細數，可能20幾艘已經經過了，這20幾艘每一艘可能就是200萬美金哦。所以伊朗現在是不只是一個政治宣示在荷姆茲或軍事控制，對他們來說就是快速的印鈔機。也就是說，在全世界當中，其實我們看到戰爭的政治面，戰爭當中的國際外交的這一些爭榮或鬥爭，可是實質上當中來講，無論重建也好，無論現在伊朗也好，大家還是要趁機發財也好，或者要把錢賺回來，因為畢竟飛彈這些打來打去就是要花錢，民生的部分就是要被破壞，所以不会等到全部破壞完之後，大家就來做重建。所以現在其實中東地區的重建已經開始了，我們之後會有看到更多的信息。好，我們看到川普或者是伊朗雙方都希望在荷姆茲海峽在這邊收費用，趁機賺一筆。不過，川普目前到此刻為止的行為，到底有沒有觸犯了這個戰爭罪？現在呢，也成為一個討論的焦點。我們來看到是川普不是說威脅嗎？他要炸7號的時候開啟地獄之門，包括了伊朗的電廠、橋梁、民用設施。但是呢，我們看到歐洲理事會的主席他說，打擊能源設施是非法而且不可接受的。國際刑事法院前檢察長則是說，你蓄意針對非軍事目標攻擊是構成戰爭罪的。現在 ICC 會已經啟動，如果啟動調查的話，川普有沒有可能是成為普丁跟納坦雅胡之後被國際通緝的另外一位現任領導人？幹哥怎麼看？那就要看川普的造化如何了，對不對？會不會說跟普丁一樣，普丁還是照過他日子啊？那川普是不是也可能會繼續？但是我覺得現在最重要的問題是他的健康，好像聽說已經亮起紅燈了。但是國際那個歐洲理事會主席Costa 他所講的是對的，這句話也是我們現在所有在現代人的生活中的普世價值觀念，就是說你怎麼可以去打擊能源設施？如果說你真的要打擊能源設施的話，那像俄羅斯他起頭他就可以打掉所有基輔的能源設施，我讓你根本沒有暖氣可以用，我讓你石油根本沒有辦法分管線出去，我根本戰爭不用打4年，對不對？甚至我直接攻擊核電廠。那你川普現在講的就是這一套啊。好了，
我告訴你哈，在這個那個美國時間7日上午8點啊，也就是我們這個中原時間8日上午的8點，還不接受我的停火條件，川普這個15條的話，那我就要準備攻擊你的能源設施，甚至攻擊你的這些海水淡化廠。你要知道，這些都屬於民生必須的。如果你攻擊這個，就等於犯了戰爭罪了。所以難怪這個國際這個那個刑事法院 ICC 啊的前任檢察長，就是第一任檢察長莫雷諾，他就講了，像這樣都是不能夠被接受的，那個就叫做戰爭罪。如果今天美國總統犯了戰爭罪的話，那我們這個國際法庭，他的意思就是我們不會坐視不管。你这真的去打擊了這種民用的設施，而造成了人民無辜的百姓的傷亡的話，他們是不會坐視的。白宮新聞那個秘書李威特就講了，他說美國總統一定會遵照法律來進行戰爭。這句話你聽着會不會覺得大爆笑？